Hello，我们今天来吃这些小果冻。先吃一个蓝色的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这个曲奇蛋，小贴画，小戒指，炫彩刀。钥匙糖，有一个小梳子，里边有小勺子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我们先看看紫色是什么，是一个汉堡串串，小方糖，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巧克力，曲奇蛋，里边有一包糖果，小贴画，里边还有一个小戒指。嘘，佩奇睡着了，今天我们把这些糖全部给他吃完，一定要小点声哟。佩奇棒棒糖，还有西瓜泡泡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还有这个披萨糖，还有这个骰子糖哟。先来吃这个毛毛虫棒棒糖，
真好吃。再来吃这个佩奇棒棒糖。西瓜泡泡糖，小公主们点小爱心的时候一定要小点声，别让她听见了。快醒了，快吃！骰子糖果，是谁在偷吃我的糖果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